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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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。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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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！辉哥今年创业选择了建筑施工，还有救煤，这个是和房地产强相关的。那你自己已经有答案了，你来问我，你是我的偶像，超级爱你，得了吧？就你这句话，就说明你关注我时间还是够短，不够长。因为我说过很多次，我拒绝任何人的崇拜。如果你对我还是有崇拜这种心情、这种心理哈，就是如果你对我的感觉还是崇拜，还把我当做偶像，你即便做学生都不是一个合格的学生。就是你在某个方面可能做我的老师，我在某个方面可能做你的老师，但最起码在我当老师的时候，我教我的学生是拒绝一切崇拜。不崇拜任何人，不接受任何人的崇拜，自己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独立思考。你可以欣赏我，你甚至可以超级欣赏我，你也可以讨厌我，但是永远不要崇拜我。你一旦崇拜我，我觉得我就中国人最缺的就是独立思考。中国人喜欢造神，然后如果哪天发现他身上有某个瑕疵，或者某一个点没有达到你的预期，又要毁了他。明白吧？不需要伟人，需要的是完善的制度。是的，你看朝鲜，就是他3代人都是太阳，你觉得那样好吗？你希望你辉哥以后培养一群，我一开播你们在屏幕前都这样的神经病，不管是墙上挂着的、纸上印着的、上电视的、开直播的，没有一个人值得你的崇拜，也包括你的父母，也不需要对任何一个人感恩。你的生命，你对他负责就行了。你只爱你最爱的是自己，你最爱的是你自己。基于你爱自己，你爱自己的孩子是因为你的基因，你爱自己的父母是因为来自于你的基因，就是你的基因来自于他们。然后你是一个利己的人，但是你是高端的利己，那么你发现利己是目的，利他是手段。你什么时候理解我这句话，你就尊重契约精神，有远见有格局，可以不介意眼前的一些得失，而看得比较远，而有分享精神，有奉献精神，有牺牲精神，有付出精神。为什么？是因为我看到的是在后面，是大的。你记住这样一句话，利己是目的，利他是手段。我们把自私当做一个贬义词，实际上这是不对的。把利己主义，我经常你看那些贴标签党，网上那些喷子，司马南的那些粉丝为代表的，经常给一些博主贴什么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就贴这个标签，谁不利己啊？说这句话的就透露着虚伪和愚蠢，还有坏。利己，谁不承认自己是利己的，我就不会再信他说的任何一句话，他放的全是屁，知道吧？利己才是正确的，只不过高端的利己是要利他的，只有我为人人，然后才会人人为我，明白吧？利己是目的，利他是手段。哪些事情可以做，哪些事情不能做，最该做的是互相受益，双赢，甚至多赢。如果逼不得已的时候，在生活过不去的时候，偶尔的损人也是 OK 的，但是前提是要利己。最不应该做的就是损人不利己，就是我好不了你也别想好。只要是有这种想法的，但是底层屌丝最喜欢选择的做的就是第三种，恰恰是第三种这种选择让他永世不得翻身，他意识不到而已。所以以后不要说辉哥你是我的偶像，我崇拜你，妈我以后再说这种话我先拉黑你。我拒绝任何人的崇拜，我也打呼磨牙放屁，我吃饭吧唧嘴，我平时遇到小事容易暴跳如雷，情绪管理能力差，我好色，老是喜欢神化某个人，没有任何人值得你的神话，没有圣人哈。
先爱自己，再爱他人。是的，这是直播吗？不是录播吧？我当然是直播啊！给你报一下时间，好吧？现在是2024年12月28号，是不是直播？来，2025年的4月15号晚上9点13，哈，别紧张，老是有人录播拿我的屏幕去录播，搞得你们现在分不清哪个是李逵，哪个是李鬼了，是吧？你讲过精致的利己主义这个话题，以为是录播，哎呀，有些话题不怕多重复几遍，总有人忍不住，就是憋不住的想去崇拜某个人。不要崇拜任何人，我说的是任何人啊，也不要对任何人感恩。感恩啥？那么你记住，你是纳税人。如果真的是有些人做的好了，那也是他应该做的。更何况做的好不好，反正我们也不知道，也不让好不好也不让你说啊，他们自己说。记住，你不是老百姓，你也不是什么人民，你是公民啊。凡是认为自己是老百姓，天天说自己是老百姓的，就是你的苦难都是活该。如果你还认为你是人民的一份子，你的苦难都是活该。我们是公民，我们作为公民，我们有一些我们的权利和义务，履行不好的，我们以后好好继续履行。权利有一些目前还落实的不到位的，我们会继续争取，好吧？你只要是把自己定义为老百姓，那么你就仍然是在判清官、判明君。说白了，小命还是交到别人手里，就看他是不是个清官，是不是个明君。他妈真正好的是，你不是清官我就换掉你，你不是，是吧？我随时监督你，随时有监管你的权利。我们是公民，我们是纳税人，不能以弱者的心态看待世界。是的。对，人人生而平等，不平则鸣。是的，你只要赞同人人生而平等，那么你就要去践行这句话，就是爹妈都不需要对他们感恩戴德，他懂得理解你，懂得尊重你，懂得平等对话，那么是你运气好。如果他仗着他是老子啊，他说什么你得给我听着，让他死一边去哈。就是我小的时候，你有抚养我的义务；你老了之后，我有赡养你的义务。能处得来就和谐相处，处不来大家离得远远的。哈，辉哥团队还招人吗？这是个好问题，今天还在讨论这个事情。来，王总过来说一下。干啥呀？你不是你的团队需要2个人是吧？我先报名，我的团队需要人。那今天这个话题还蛮好的一个话题，我觉得这个话题你们肯定也挺感兴趣哈。首先，他今天又被，因为我们的茶叶包括什么花生油，这些都是外包的，茶叶、花生油、牛奶都是，这基本上我们除了枸杞和大米，还有枸杞原浆，除了这几个品是自己人在处理客服，其他好像全部都是外包的。是你外包的那些客服哈，好处就是省钱嘛，省心、省钱、省事儿。坏处那就一大堆了，除了这几个好处，剩下全是坏处。处理问题敷衍，然后处理的不够好，经常会影响成单率，影响用户售后体验。我们一开始刚刚起步的时候，选择找这种客服外包是没问题的，因为我们毕竟刚刚开始做嘛。但是以我们现在的这个订单量，我们是要有专门的自己的客服团队了。然后这个王总，就我茶叶公司这个合伙人王子怡小姑娘，今天又暴跳如雷，在那里说，我必须今天立刻马上，我要开通 BOSS 直聘，我要招客服受够了，因为外包的客服又给我们惹麻烦了。然后他开 BOSS 直聘，我跟他说 BOSS 直聘是非常贵的，而且你开通
交完钱之后，他后面他是不停的让你交钱，你看多少份简历都妈要花钱买的，他啥都不知道，他以前没当过老板，也没创过业，这是第一次说啊这样，我说国信通那边有开通的前程无忧什么，还有报时直聘，还有智联招聘，我说你把你的用人需求给那边，让他们给你招就可以。他又开始跟那边联系对接，我说其实你不要招人，我说我在我的粉丝群里，就是在看我直播的认可我的这些粉丝群里招他2个就行。他说你那个得什么时候到位？我现在迫切的要他今天明天就得入职。我后来我就说我说我跟他说我说大部分时候我可以不发脾气，但是偶尔我发脾气的时候，你们又说我情绪管理能力差，但是你老是给我发脾气的机会，就比如说这个事情我给你提到一个成本，叫解释成本。我们平时讲的成本，就比如说投资需要一些什么金钱成本，什么人力成本，还有一些什么所谓的沉没成本，什么精力成本，然后什么机会成本，我们见到过很多成本。我说你听过一个词叫解释成本吗？我说为什么军人是以服从命令为天职？因为军人连长给排长下命令，师长给旅长下命令，不需要解释，就告诉你就去做就行了。因为解释成本在战场上瞬息万变，解释一下就耽误事儿，而且解释了也不见得你能理解。他能做你的领导，一定是有他，就是他犯了错他担责，你就执行就行了。我说我这次这个事情我 OK， 我可以给你解释一下，但是以后你不能没完没了的什么事情都让我给你解释。有 A 和 B， 你要选 A， 我告诉你我们应该选 B， 然后你在那里一脸懵逼问为什么，我得给你解释一下 A 有哪些风险，有哪些潜在的成本， B 有哪些好处，我解释完你有道理，但是你不浪费我的时间吗？是吧？我说为什么我都不建议你去开通什么 Boss 直聘，什么前程无忧，什么智联招聘，那个成本其实也没多少钱，但是为什么？因为你招来的根本不知道是啥情况。现在的劳资关系一言难尽，房间一定有当老板的，肯定知道我想说什么。现在国内的这个劳动法，我说一句不好听的话，劳动法在很多时候如果直接说是恶法，那肯定他妈有点上纲上线了。反正劳动法是很多创业的很多企业主真的是受够了。我跟他说，我说你不了解目前中国的劳资关系，你看我创业10多年，我招过的员工，就是我原来从09年出来创业，10年跟我们哥们合伙搞了个公司，从几千万销售额干到几个亿，合伙10年，我重新出来搞国信通。这些年我招过的员工上千，我们做过的生意那肯定是几十个亿是挡不住的嘛。我说我能够做到现在，我开播的时候当着房间几千个人吹个牛逼，我不管你讨厌我还是喜欢我，你去网上搜张慧，搜国信通、辉哥传媒、巧友坊，我所有的公司，我个人我被起诉的次数是0，我被劳动仲裁的次数是0，我能够留这么一个清白挺不容易的。但是我遇到了多少恶心事，多少恶心人，我有多少次把牙打掉了，带着血液直接就咽到肚子里去，不让别人看到，你是不知道。就是做生意的、创业的自然知道我想表达什么，当过老板的都明白。是的，是真的是不容易。我说你现在因为迫切的需要一个客服 ，OK， 你去招。他来面试的时候说的天花乱坠，我遵纪守法，热爱劳动，好市民一个。来了之后迟到早退，处理问题不及时，他哪怕来3天来7天，你劝退他，你就得赔钱。而且他从一来你就得给他买社保，这些他肯定都不知道。他说那试用期呢？试用期也得买，这根据劳动法就是这样的。我说你
你这个迫切需要克服的心情，我是能理解的。我说我在我的粉丝群体里面塞，就是目前的这个就业形势不太好，一定有人目前找不到工作，而且一定有人，你看有多少人说，哎，不要工资也行，只要能够混到我身边。这种人里面找那种直播间购物记录10单20单以上的，就是他真真正正不是光耍嘴皮子，他是实实在在的在我们这里超级认可我、信任我，就是他的购物记录说明他认可我、信任我、愿意为我买单。那他来我们这里，我们也不是画饼哈，客服这个工作收入肯定不会高，就我们我有个别墅给员工做宿舍哈，就包住，不用你2押1付，不用交水电费、管理费哈，包住，开个几千块钱给你买上社保，你做的不好，我就退掉你，对你来说也没什么损失，你也没有在深圳租了个房子，还有押金都要不回来，我大不了赔你1个月的工资嘛。你做的不好，你做的好，我们自己的电商团队、电商公司，巧油坊、有田半亩，口口浪、启逍遥、聪营茶叶，不管是大米、茶叶、粉条、牛奶、牛腩、羊排、花生油、菜籽油、蜂蜜，我们需要克服的地方多了去了。现在服务我们自己的店铺，都已经让他能够忙起来。他一旦做的，如果是一个可塑之才，他做的好了，我们马上就要给他配小弟小妹。给他配的小弟小妹，如果做的好了，这个团队，我们甚至将来可以接别人的单，接外面的单，接外面电商公司刚起步的公司的单，甚至可以这个重新成立一个客服公司，都可以让他持股。这是做的好的情况，就是做的好的也不会让你一直打工，做的不好的我就直接让你 N+1直接走人。我说，但是只要是在我的粉丝群里塞到的这些人，他出幺蛾子的，就是来了之后迟到早退，然后天天想着来怎么00后经常怎么着职场整顿职场是吧？就是天天想着来整顿资本家、整顿职场的这种几率降为无限低，就是从我的粉丝群体里面塞客服，尤其是在我的直播间买过10单、20单、30单这种人里面塞，或者让他的老婆、他的表妹他介绍过来的这种人，这个几率无限低。而你招来的出什么幺蛾子，你根本不知道。我不是说从我这个直播间塞到的人一定就是什么都让我们满意，不会出幺蛾子。我不是说一定，我是说一个概率，听明白吗？就是在我们的直播间。这个购物记录哈，我还真不是稀罕你赚你那几块钱，最起码在我这里买过很多次东西，说明是非常信任我。而他信任我，那么他在工作中遇到的困难挫折，或者暂时没有看到很大的钱，他知道这个公司只要小河有水大河满，大河没水小河干，他就知道就是只要是他做得好，你年终奖也不会少，而且将来也有机会成立电商团队。客服团队是吧？要打杂的吧？你妈购物记录是0，一边去哈！现在我拒绝一切白嫖党。白酒上架暂时没有，到月底再说吧。对啊，到时候白酒也需要客服，是吧？其实我跟他说，我说我们现在需要的人才挺多，我需要一个人专门帮我打理我的公众号。那么我对他的文笔，对他是不是做过公众号，我有要求。那这个是收入肯定是高的，有机会年入100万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公众号我收益一部分我给你签个协议，比如说10%或者15%归你。那但是这个人我就会要求比较高，我一定要求名校毕业，中文系或者新闻学相关专业毕业，文笔 OK， 专门打理我的公众号。就是我的视频号或者抖音或者切片有人打理，但是文字类的我需要一个人专门帮我打理，这个也是长期收打赏的，而且还可以挂小程序的，是吧？但是这个我就要求比较高。然后我们经常上新品得设计包装、设计产品页，那我还需要一个设计人，就做过设计的。那这个人，那你没做过设计的肯定也不行。那这个人来了，先是服务我们，做得好了，我们也专门成立一个设计公司。
那也有机会成为我的合伙人。那这些我要求就比较高，除了是我的铁粉，还得要求帮我运营公众号的需要名校毕业，中文系或者新闻学、传播学院相关的、历史系的哈，对文笔有要求，做过公众号，知道公众号怎么回事，后台怎么操作，哪个板块不用我再教了。然后这个设计师，那你得最起码那些画图、那些做图、那些软件，你别连只会用美图秀秀，那肯定不行。那这些是有要求的，唯独这个客服，他只要现在没工作，又是我铁粉，然后又是孤家寡人，拎个包就能来深圳。只要会用手机电脑，只要会敲字就行了。培训嘛，我说这个那分分钟就在直播间找到了，赞同吗？我男的也可以当客服。那妈的，那个西安的数学老师知道看到了吧？看到了。你知道吧？这你体制内的兄弟，你搞清楚哈，你别身在福中不知福哈。铁饭碗，这又想砸了来跟我混，你不要老是给我制造压力哈，我怕了你了，真的是。当然做的好的情况比你当老师赚的多，那万一做的不好呢？那你那里能给你停薪留职吗？把你的岗位给你留着，真的是老是给我制造压力。我儿子毕业后就跟着你做了，我靠！你不要吓我哈，是吧？你这个名字我看到就哆嗦。雷雷看见他脚沫了吗？啊？他说他儿子毕业后就跟着我混。我看不见。你看不到这个评论吗？你那边是不显示人名？是那个省略号。星号。小星星。哪里？不都是一排小星星吗？你到我这边看一下。我操！真的假的啊？不，他只是冲命。好，算了吧，还是啊，还是算了。我看到你这个命我就哆嗦，你知道吧？他抖了一下，明显的我看到啊，抖了两下。我看到你这个名字我就哆嗦，你说发出来看一下，你不看了，怎么了？肯定是聪明。那确实是聪明。你妈，我跟你说这些年。我有个表弟，我这些年反正就是我自己卖芯片的时候，那前几年芯片还是能赚一些钱的，也不挑文凭。我能带的，只要年龄比我小的，那你像我表哥50多岁在建筑工地打螺丝的、搬砖头的，我肯定不能把他带出来了，他都电脑都不会敲，是吧？我他妈，我表哥那手上的茧子，我要是带他去 KTV， 妈他那小妹的丝袜，他往上一摸，都得给这丝袜都给人家扯烂，都起球了，我靠！就是年龄比我小的，不管是姑家的、姨家的、舅家的，我能带的都带出来了，叔家的啊，不管是表的、堂的。人家有一个就是在我这里前面2年赚了点钱，估计有个行情特别好的时候，2年赚了有个200万吧，自己买特斯拉，给他爹都买顶配的 A6。然后从我这里走的时候，全世界最恨的就是我觉得我耽误他发财了，就是他是21年23哎22年22年，他是22年6月份从我这里离职的。你妈，我后来在天眼查企查他一看，他妈妈名下的公司，他妈妈我还得就他妈妈跟我直接有血缘关系哈。对，他妈的是4月份成立的。然后他走了之后，在他名下给我买的他妈的美光的库存就1800万，现在他妈100万都卖不出去。哎呀，我操！你说我看到你这个名字跟他重名，你说我看到我哆嗦不？辉哥，有个生意上的事情，请回一下私信。回个毛回谁都不会回你的。他妈的！你不知道视频号有这个功能是吧？我给你看一下哈，你们看不到，我能看到哈。来，你上面你看你是0哈，人家买过11单，买过1单，买过2单，买过5单，买过4单，买过6单，
这些人问我，我都可以问一下什么事儿，我连问都不问啊！不拉黑你都是给你面子了啊！白嫖党，现在是被前面那个端尿盆的白嫖党搞怕了。当时他来我这里应聘的时候，我问他那时候玩抖音嘛，我问他几级灯牌，他说我从来不跟别人点灯牌。我说你在我这里买过啥东西啊？他说我从来不在网上被人割韭菜。当时就因为他说了个GMVROI 我没听过，我觉得哎呀挺懂的，没买过就没买过吧。结果后来惹了一身骚，来我这里2月就想开保时捷，没开上，端着尿盆入的资，2月开不上保时捷就给我扣10盆。我从此拒绝任何白嫖党，任何屌丝，尤其是这些白嫖的，靠近我1厘米，离我远一点。今天有一个跟另外一个是说是某某的助理，然后跟朱磊约来拜访我，朱磊还以为代表的是某某来的呢，然后他来的时候还带了另外一个，也说关注我很久了，还做我切片，我就问他，他想做我的视频号的切片，希望我给他那个真人验证的授权。我问他你买过我啥东西啊？他一开始说以前买过1桶油，我说真的吗？打开我看，憋死说还没买过。我说他妈的，要不现在从我办公室滚出去，要不现在给我扫个3000块钱，给我刷个嘉年华。打开了嘛，给我刷了3000块钱。我说妈我然后跟朱磊说，以后谁再跟你约跟我见面，先让他打开购物记录。必须的。恨死这些白嫖党了，你知道吧？你不要觉得我是做这个事情好像是势利眼，或者说是太武断。不，我跟你说哈，一点不开玩笑的说，就这个事情哈，实际上能够筛掉很多人的。为什么哈？那么你靠近我想谈合作的机会，想就是不管是认可我、喜欢我、欣赏我、想靠近我、想谈任何的合作，甚至合伙，你有什么资源想通过我来链接把它放大，不管是任何哈，是基于你欣赏我、喜欢我、信任我，还是说仅仅看到了我的巨大的流量？如果你认可我、喜欢我、信任我，我花生油，你家吃花生油的你得买过吧？要不然说明我说的那些出口日本的品质你压根不信。如果你信我，就说我都说了，比超市里所有的大牌绝对更对得起你的信任。你说我们家不吃花生油，菜籽油你也没试一下？哎，我都不在家做饭 ，OK， 茶叶喝不喝？哎，我都是喝白茶、绿茶，我绿茶、白茶、红茶都有。你说我不喝茶，我喝咖啡，喝不喝牛奶？我说了，我的牛奶在国内他妈天花板，你看看好评区多少人说以后只喝我们家的牛奶，就说白了，你总有一个品，牛奶也好，粉条也好，茶叶也好，花生油也好，你总得有那么几个品，你是证明你超级信任我。你等于啥都没有，那基本上就可以验证哈，你对我还是不够了解，也没怎么看过我的直播，你就是看到我有巨大的流量，那你去找其他有流量的，我不欢迎，懂吗？所以说哈，你看是我好像通过这个来验证是他妈超级势利眼，那说不定人家真的有资源呢，你这样说不定把很好的机会、很不错的人给挡出去了，狗屁！我这个绝对能筛到靠谱的人，哪怕是招员工，我也看购物记录。你敢接吗？什么敢接吗？啊，给我发了个视频，我他妈还，你妈妈经常接是吧？最近生意不好了，让你出来接了，拉黑你。